本视频语音素材均来自月夜风的直播间。风哥，风哥，你会玩这个？问号，谁有谁有？我被打爆了。有个水友问了个问题，风哥，风哥，我女朋友和我妈妈同时掉进水里怎么办？救谁？好吧。然后他帮我回答了，他说。各凭本事，那淹死了怎么办？然后他又来了一句，该死的要死呀，我当时就醉了。为什么有这么多 OBD 都是我的？原因很简单，绝火海一方8500并没有什么用，8580看到我都得死，别人的7000分是真材实料，我的7000分只有4000-5000分，因为在水友的眼里，我的上限起码有9000，理解万岁。马嗨马嗨，有个水友说的好，马嗨马嗨，马嗨马嗨，风哥扛压确实可以，出装更是有思想。这个水友你说的好呀，我操，说出了我的心声，好吧。刚才那一把出装不灵性吗？强壮。放学，马嗨马嗨，带你们飞，好吧。马嗨马嗨，马嗨马嗨，请教在下卡尔王。干了干了干了、哎、他为什么自降了，覆盖了，看到我的攻速没？红色雷，出事了，叫，是吧？有很多水友，有很多说法，有很多打法，有很多出装，不管你们如何喷我的卡尔，在下的卡尔还是那么的自信，干。我被打爆了，我被打爆了，我就是被打爆了，过分了呀！这他妈的好不开心啊！哎，想起那时候，久久不能自拔，丢人！大家可以喷我，真他妈惨，跟我节奏来，真他妈惨，马嗨，真他妈惨，马嗨，真他妈惨，马嗨，我需要更多人来喷我。提升我的战斗力，菜归菜，好吧，生活还要继续，单排还要冲分。本节目内容合作由优酷创世平台提供，上创世接任务，植入广告来赚钱。加入创世，请到优酷创作中心申请开通到账权益。